家好，大家坐下來講卡，坐下來考抗語能力中高級認證。抗語能力中高級認證考試嘅題型總共分做4種，分別係聽力測驗、口語測驗、閱讀測驗同書寫測驗。兩百個考場會來修改聽力測驗、口語測驗同閱讀測驗，這3種題型按用順來拿到高分嘅技巧。另外，書寫測驗嘅考試技巧，請大家參考寫作題型得分策略嘅相關考場。一開始，我們先來修改聽力測驗。聽力測驗是得分做1、單句理解；2、對話理解；3、篇章理解。這3種類型嘅題目，無相關嘅素材係，今日嘅題目嘅長短無相同。單句理解題目淺短，篇章理解題目淺長。不過，今日回答嘅方式當接決咯。講到按用順來回答問題咯。第一，要先看先後，分出兩先後之間嘅差別。第二，要注意來聽清楚題目，選出最適當嘅答案。